普6月签署行政命令，说要加速量子密码学的发展，旧的加密方法2030前就会被汰换，这是真的吗？这个川普6月22日签署的行政命令有2道 ，Executive Order 14413，针对的是量子电脑发展和国家量子战略；另外一道 EO 14412，标题是 Securing the Nation Against Advanced Cryptographic Attacks， 针对的就是后量子密码的迁移，而且指令和时程很明确，要求美国国家标准及技术研究院 NIST 定出标准。2030年年底之前，高价值资产与高影响系统的金要建立，就要优先切到后量子方案。而且不止白宫跟 NIST 有动作，科技巨头的脚步甚至更快。像是 IBM 已经宣布将在2029年推出大型容错量子电脑 Starling。Google 在发表 Willow 量子晶片取得突破后，也预告内部将在2029年前完成 PQC 的迁移。这些市场讯息听起来，好像2029年一到，我们的旧电脑、手机或电动车就会瞬间被骇客轻松攻陷。或是加密方法过时不能用了，但实际上不用过度恐慌了，因为在实验室里做出原型机，跟骇客能真的拿它发动大规模网络攻击，中间嘛还有一段不小的技术落差。而且川普行政命令针对的是高价值资产，并没有要求所有政府资料都要跟进，也没有要废弃旧有的演算法。不过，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因为那些需要长期保密的机密资料，现在就可能被骇客偷走，先囤着，等够强的量子电脑出现，再回头拆掉。今天靠着 RSA 或椭圆曲线保护的金钥交换，如果等那一天才开始换密码，漫长的转换期就会让一大批旧资料暴露在风险中。所以，我们需要后量子密码。这是一套现在的手机跟电脑就能执行，专门抵抗已知古典以及量子攻击的密码演算法。换句话说，防御工作从现在就能开始。而为了解决这个时间差的危机呢 ，NIST 其实早在2016年就向全球发起密码海选，历经长达8年的筛选与攻防测试 ，NIST 终于在2024年的8月正式颁布了首批3款后量子密码学的官方标准。这个标准呢，横跨了从网页资料传输到数位签章。随着这3款标准的确立全球淘汰旧密码的时间表也正式拍板了。除了美国 NIST 确立了2030年的过渡目标，英国国家网络安全中心等国际治安权威也都发布了明确的时程表，要求在2035年前全面完成后量子密码的过渡与汰换。传统加密真的不堪一击，会被量子电脑秒破解吗？传统的加密其实很强啦，只是量子电脑太变态了。现代网络安全最核心的防线都是在解复杂的数学问题，例如大整数的质因数分解问题，或是椭圆曲线上的离散对数问题。举例来说，随机拿2个极大的质数相乘，对电脑来说就是几毫秒的事情，但如果只给你这个乘积结果，要你反推回原本是哪2个质数相乘，难度就会直接爆表。虽然对现代的电脑而言，解开这道题没有捷径，但量子电脑不讲武德的。以 Google Willow 来说，它在随机电路取样这项特定测试上，只花了5分钟就完成超级电脑估计要跑10子年，也就是10的25次方年才能完成的运算。是不是超变态啊？不过这里跑的是量子电脑特别擅长的测试，真正要破解 RSA， 还得靠秀尔演算法和大规模容错量子电脑。这量子电脑它最变态的地方，并不是单纯运算速度比较快，而是它用了完全不同的逻辑进行运算。它利用量子物理中的叠加与干涉特性，能够执行专门破解大数质因数分解的秀尔演算法。传统电脑要破解这密码，像在迷宫里一条路一条路慢慢走。秀尔演算法直接换一条数学捷径，利用量子干涉找出数字背后的周期，再从周期倒推出质因数。早期的研究曾估算过，如果能造出一台拥有2000万个量子位元，而且能容错的量子电脑，大约8小时就能解开 RSA 2048。近年的估算甚至把需要的量子位元数还往下修呢。哇，我上班8小时都不见得想得到晚餐要吃什么，量子电脑竟然可以直接破解现在最强的加密方式。量子电脑的攻击只有量子电脑可以抵挡吗？虽然量子电脑是很强，但后量子密码学技高一筹，它强迫量子电脑要遵守另一套游戏规则。传统的 RSA 密码考的是计算题，遇到量子电脑的秀尔演算法，这就像心算高手碰到99乘法表一样，被轻松秒杀。科学家发现，既然比算术比不过它，那就干脆改考几何空间题。目前后量子密码其实有好几条路，包括晶格、编码和杂凑签章等不同做法。NIST 现在正式标准化的主力是晶格类的 MLKEM、MLDSA， 再加上杂凑签章的 SLHDSA。另外也选定编码类的 HQC 继续标准化。
至于以前很受瞩目的超奇异椭圆曲线同源方案呢，代表性的 SIKE 啊已经被破解淘汰了。现在全村的希望，也就是最核心的主力技术，仍然是晶格密码学。这个晶格密码学的逻辑啊，是把原本的一维数字密码投射到一个展开成数百到数千维度的虚拟空间里，在这个超维度空间中呢，布满了无数个按规律排列的网格点。加密的过程是先选择一个网格点，然后故意加上一点点微小的随机误差，把它放到一个不在网格上的悬空点。而要解开密码，就必须在没有指南针的情况下，反推找出离这个悬空点最近的网格点到底在哪里。如果是在我们熟悉的2维或3维空间里，找最近的点并不难，但在高达数百到数千维度的几何空间中，方向与变数多到难以想象。你说听起来很复杂？没错，量子电脑也这么觉得。晶格密码学无论对古典电脑或量子电脑都是相当困难的问题，硬解需要极庞大的计算量，几乎不可能解开。川普喊出要加速发展后量子密码学，这会导致新的半导体晶片版图竞争吗？既有设备啊，要从古典密码转向后量子密码，这过程呢叫做密码迁移。但就像是你家大门本来是喇叭锁，要改成电子锁好了，换锁的过程啊，绝不只是拆掉装上去而已。电子锁还需要连接到家中的保全装置，甚至有的还需要联网。这问题是有些人家里的门锁根本无法拆，可能要整扇门拆掉，换一扇新的。那现实是呢，全球有极庞大数量的设备，就有密码演算法是直接与硬体绑定的。这些安全晶片啊，为了防范骇客透过软体漏洞入侵，密码运算逻辑是直接焊死在硬体线路上的。过去数十年间，已经针对传统加密法需要的大整数运算进行了极致的最佳化。但是后量子密码的晶格问题不是大整数，而是需要执行多次多项式乘法，加密解密的方法跟过去完全不同。所以这些密码逻辑已经焊死的旧安全晶片，根本没办法靠软体更新改跑 PQC， 只能整个换掉了。这直接创造出一个庞大的硬体更换需求，受影响的包括英飞凌啊、恩智浦啊，以及意法半导体等国际安全晶片大厂。在台湾呢，包含伊诺瓦科技、正声半导体等多家厂商，也都积极切入 PQC 安全晶片与网通设备的开发，准备抢食这波硬体升级潮。全世界都在关注后量子密码学，为什么受惠的会是记忆体呢？这个之所以记忆体会成为 PQC 迁移的重要瓶颈，是因为金钥、密文跟签章的体积都变大了。以常用的 MLKEN768 规格来看，公钥跟密文都超过了1000个位元组 ，MLDSA65 的签章甚至超过3000个位元组，跟传统椭圆曲线密码常见的几十个位元组相比，体积直接膨胀到10几倍，甚至几十倍。现在很多物联网设备、智慧卡，甚至路由器里的安全晶片 SRAM 本来就小得可怜 ，PQC 这一塞进去，真的可能连转身的空间都没有了。这也让记忆体成为这波硬体升级的直接受惠者。老旧或客制化设备的 Flash 跟 SRAM 容量本来就小 ，PQC 的金钥、密文跟签章一膨胀，很快就会塞满。设备要升级 PQC， 记忆体容量跟读写速度也得一起往上加。要同时解决算力与空间的双重瓶颈呢 ，PQC 演算法还引入了一个称为数论转换 （NTT） 的数学技巧，它会将复杂的多项式运算拆成无数个简单的加减乘除。同时，工程师还会为了配合 NTT， 在硬体层面打造专属的硬体加速电路，并在内部配置超高速的微型暂存记忆体，让计算结果可以顺畅进到下一关，不用不断存取 SRAM。没错，这听起来就像是算 AI 时把 CPU 换成更擅长大量平行计算的 GPU， 只是这个硬体加速电路是专门为 PQC 设计的。也因此啊，专门设计 PQC 硬体加速电路的环节也十分重要。例如，台湾的金星科技就跟正声半导体合作，金星提供 N25F RISC-V 处理器，正声半导体则提供 PQC 与硬体安全模组 IP， 把抗量子加密从软体一路往晶片设计的最源头塞进去。不过 ，PQC 真的完全没有弱点吗？为什么美国全力压住软体演算法，中国却选择发射量子卫星，豪赌物理防堵呢？而现在又有哪些身边的服务早就默默导入了呢？这些最关键的量子对抗内幕，我们会在泛科学会员影片里为大家深入拆解。今天记者会就开到这了。